虎扑11月23日讯，根据每日电讯报著名记者 John Percy 的独家报道，一名狼队球员新冠检测结果呈阳性，而狼队对阵圣徒的赛前准备工作也被完全打乱了。电讯爆出与保护球员的考虑拒绝公布他的名字，而这名球员是在上周的国际比赛日期间感染的新冠病毒，这也让主帅努诺非常沮丧。这名正在自我隔离的一线队球员在本周回到球队之前接受了核酸检测，而他现在已经被排除出对阵南安普顿的大名单之外。由于英超联赛的防疫章程，目前还不清楚他会不会因为自我隔离期的长度而错过11月29号对阵阿森纳的英超联赛。而值得一提的是，这名球员在11月8号狼队0-1被莱斯特城击败的大名单中，这已经是努诺遭遇的第二件糟心事了。除了这名没有公布名字的球员新冠检测结果呈阳性以外，狼队队长科迪也在焦急地等待结果，以确定他是不是可以参加对阵南安普顿的英超联赛。11月12号，在成为密切接触者之后，科迪被迫退出英格兰的大名单，然后进行自我隔离。他目前还没有恢复正常训练，但可以了解到的是，他仍然有希望在周一的比赛中为狼队出战他代表球队的第122场英超联赛。然而，狼队另一名球员的新冠阳性的结果彻底激怒了努诺。他经常直言不讳地表达了在疫情期间为球队做赛前准备的难度和他的沮丧之情。这个月的早些时候，葡萄牙人甚至公开质疑了在现在这种情况下举行国际足球友谊赛是否是明智之举。而他也同时表达了在新冠检测和检测流程上都需要得到改进。双引号，我们有很多球员都参加了国家队的比赛，有些甚至是在不同的大洲进行比赛，这总归是一个巨大的问题。当我们现在面临新冠疫情的时候，球员们去不同的环境去参加比赛，很明显的会提升他们感染病毒的几率。双引号，姆诺接着说道，球员们回到球队之后必须接受检测，而我们又必须等待结果，所以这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一个提心吊胆的时刻。而所有的东西都是公开的，考迪的情况所有人都知道了，我们只需要等待，然后看看结果到底是什么。双引号，我们现在的处境不太好，而我们需要对这种处境进行评估。双引号，狼队马上将面临南安普顿的挑战，而对于狼队来说，他们目前在英超联赛仅打入了8个进球，这是除了降级区外的最低的进球数，更不要说西门尼斯贡献了一半的进球。努诺坚持表示，其他球员需要帮墨西哥前锋分摊一些压力，想到劳尔必须在所有的比赛中都进球，这将是一件疯狂的事情，努诺说道。进球是足球中最困难的部分，不仅仅是前锋，整个球队都应该通过进球来帮助我们，而我很确信进球会很快到来的。有些时候进攻的感觉不错，有些时候就不太好，而本赛季所有的英超球队在防守端都做得不错，我们希望能够将比赛的每一个细节都提高一些。而我也很清楚，面对南安普顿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我们总是努力提高我们的标准，希望这场比赛可以是一个更好的提升的机会。双引号，